大家好，欢迎来到听书学史。今天我想为大家介绍石黑诚志先生所著的《治愈不适、降低血糖的饮食方法》这本书。今天视频的内容包括以下3个部分：第一，医生极力推荐40岁后绝对要吃的食物；第二，超健康却没味道、令人感动的食物；第三，未来可能导致疾病，40岁后绝对不能吃的3大便利店食物。首先，让我从第一部分医生极力推荐40岁后绝对要吃的食物来开始解释。大家有没有人在健康检查中被诊断出异常呢？或者出现了最近总觉得身体疲惫不堪，特别容易感到疲劳，头脑昏沉、无法集中，腰痛、头痛、肩痛、肠胃不适、失眠或精神状态不佳等症状？如果您目前正经历着这些症状，那么您的细胞可能已经受到了相当程度的损伤，必须立即采取措施。这些不适是我们身体发出的紧急信号，提醒我们身体出现了问题。如果不解决这些问题，身体老化的速度就会加快。我们的身体和器官非常能够忍耐，在状况变得极为糟糕之前，通常的情况下，症状不会显现得特别明显。因此，如果现在已经出现了一些症状，那就必须要尽快采取措施。例如，每年进行的健康检查中常见的异常有肥胖、血糖值过高、脂质代谢异常和肝功能异常。大家是否有过类似的情况呢？尽管这些明显的异常已经显现出来，但很多人还是不太重视健康检查的结果。如果只是轻微的异常值，大多数人往往不以为然，继续保持原有的生活习惯。这些异常往往是由我们的生活习惯而引起的，但大部分人并不会因此而改变生活习惯。因此，在第2年的健康检查中，仍然会发现某些指标超标，身体受到的损害也因此不断累积。我们每个人从出生那一刻起，就朝着衰老的方向前进。在这个过程中，身体的细胞不可避免地会老化，老化是由细胞损伤的不断积累而引起的。但要我们把握细胞的损伤程度却是非常困难的。即使损伤在不断累积，如果不是非常严重，我们也很难察觉到。然而，一旦这些损伤显现出来，比如在健康检查中检查出异常，或者身体出现不适症状，无论是血压、血糖还是肝功能方面的问题，这都意味着全身的细胞已经在发出求救信号，这必须引起我们的重视。即使在健康检查结果显示异常之前，大多数人已经感受到了一些身体的不适，就像之前提到的疲劳、肩腰疼痛、精神不稳定、肠胃不适等症状，这些都不应该被我们忽视。例如，一旦发生心肌梗塞或脑梗塞，后续可能需要终身服药或进行严格的饮食限制。如果肝脏或肾脏受到严重损伤，今后的生活质量将大大下降，身体再也无法恢复到原来的状态。在疾病发展的过程中，总会有一个可以逆转的阶段。如果在这个阶段认真改善我们的生活习惯，就不需要终身服药，在今后的人生中也能继续享受美食。然而，如果忽视身体发出的警告，放任不适或健康检查中的异常，而不改变我们的生活习惯，最终在某一天，您将可能失去健康。对于许多人来说，只有在彻底失去健康后，才会意识到健康的重要性。作者指出，很多人只有在无法自由行走、无法自由进食、必须频繁去医院时，才会后悔之前的生活习惯。不论一个人的财富有多少或地位有多高，在失去健康后，这一切都毫无意义。那些失去健康的富人常常后悔说，他们愿意放弃所有的财富来换取健康。一旦身体垮掉，再多的金钱也没有用处了。我们常常为了追求金钱而牺牲健康，但绝不能忘记，健康的价值远超金钱。而且在未来，社会保障费用将不断增加，可能导致即使生病也无法得到充分的医疗。这种情况是完全可能发生的。现在已经是一个需要对自己的健康负起责任的时代，没有人会替您照顾您的健康，唯一能保护您健康的人
只有您自己。很多人在40岁左右开始感到身体不适，在40多岁时，还能自信地说自己身体状态非常好。没有任何不适的人有多少呢？根据作者的诊断经验，到了40多岁，大多数人都会感到疲倦感、眼睛疲劳、肩颈疼痛等不适症状。现代人由于长时间在室内工作，面临长时间的工作压力和久坐不动的生活方式，从而导致巨大的压力，使得维持健康变得非常困难。人们往往会通过便利店的便当、零食、快餐等简单便宜的食物来解决一日三餐。为了缓解压力，有时还会暴饮暴食，并且经常无法保证运动和睡眠时间。在年轻的时候，由于细胞的自我修复能力很强，即使是这样生活，身体依然能够正常运作，似乎感觉不到不适。然而，随着年龄的增长，身体的自我修复能力会逐渐减弱。许多人都知道，体内活性氧的过度产生会导致疾病和加速老化。能够中和这些有害活性氧的正是抗氧化物质，但随着年龄的增长，身体中的抗氧化功能也会减弱，这会导致活性氧无法及时被处理，进而损害细胞，加速细胞老化，表现为慢性疲劳、浮肿、精神不振等症状。在这种状态下，身体各处会出现慢性炎症，而慢性炎症则是高血压、糖尿病、高脂血症、癌症和认知症的根本原因。更可怕的是，这些疾病在实际出现症状之前，可能已经在体内潜伏了10到20年。在这种潜伏状态下，身体会逐渐感到不适，表现为一些细微的异常。为了改善这种状态并延缓衰老，我们需要从食物中摄取充足的抗氧化物质。如果抗氧化物质不足，人体的免疫力也会随之下降。因此，我们必须在日常生活中认真进行抗氧化措施。作者指出，最重要的对策就是认真考虑吃什么。我们需要从饮食中获取足够的抗氧化物质，以维持身体的健康，延缓衰老。因此，接下来我将具体介绍几种富含抗氧化物质的食物，特别适合40岁以上的人食用。首先推荐的是巴西坚果。巴西坚果的营养价值极高，近年来因其多种健康功效而备受关注。巴西坚果特别富含一种名为硒的矿物质。研究表明，硒可以增加淋巴细胞的数量，以及提高谷胱甘肽过氧化物酶等抗氧化酵素的活性。此外，硒还可以支持 DNA 的修复，帮助我们的身体抵御感染，改善甲状腺功能，并预防心脏病。研究还发现，巴西坚果对大脑的健康也有促进作用。除了硒之外，巴西坚果还含有维生素 E、镁和锌等营养素，这些成分都有助于维持我们大脑的健康。巴西坚果中的维生素 E 和硒还能促进皮肤健康。更重要的是，巴西坚果富含健康脂肪，有助于构建和维持身体细胞的正常功能。虽然在日常生活中，很少有人定期食用巴西坚果，但由于其拥有如此多的健康益处，我强烈建议大家尝试将其纳入饮食中。接下来我要推荐的食物是调味料之一的黑胡椒或长胡椒。黑胡椒和长胡椒具有多种健康功效，其中还有一种名为胡椒碱的成分，这种成分具有抗氧化和抗炎作用。胡椒碱能够有效中和活性氧，减少细胞的损伤。此外，胡椒碱还与免疫系统有关，能够抑制过度的炎症反应，并增加抗病毒物质干扰素的生成。研究还表明，黑胡椒和长胡椒可以提高脑功能，降低患认知症的风险，并且促进新陈代谢，有助于维持适当的体重。胡椒碱还被发现具有缓解抑郁症状的效果，甚至有研究指出它能抑制癌细胞的增殖，发挥抗癌作用。黑胡椒和长胡椒不仅是让料理更加美味的好帮手，还能带来多种健康益处。因此，我建议大家在厨房中常备这些调味料。接下来我要给大家介绍的是姜黄和肉桂。大家可能对姜黄的健康益处有所了解，姜黄中含有丰富的姜黄素，
姜黄素具有强效的抗氧化作用，能够中和体内促进疾病和老化的自由基。自由基会引起细胞损伤，是许多疾病的根源。通过日常饮食中加入这些香料，我们可以获得更多的抗氧化物质，帮助身体抵御衰老和疾病。姜黄还可以减轻体内的炎症反应，例如，姜黄被认为能缓解关节炎的疼痛。除此之外，姜黄还能促进消化，减轻胃部不适和气体堆积，对预防认知症也有一定的效果。有研究表明，姜黄素可以延缓阿尔茨海默病的进程。姜黄对心理健康也有益处，已被证明能够改善抑郁症状。由此可见，姜黄具有多种健康益处，所以我们应该在各种菜肴中充分利用这种调味料。接下来我要介绍被称为香料之王的肉桂。肉桂是樟科植物的树皮，经过干燥后被用作香料，广泛应用于世界各地的美食中，还被用作中药材。肉桂具有多种健康功效，其中之一就是对血管的保护作用。研究表明，肉桂能够稳定血管，防止毛细血管的消失，并使血管活性化。肉桂可以激活毛细血管内皮细胞中的肽2分子。毛细血管由壁细胞和内皮细胞两层细胞组成。随着年龄的增长，毛细血管会逐渐老化，两层细胞渐渐分离，形成空隙，这会导致血液和营养物质渗漏、血流不畅和血管炎症。肉桂通过激活肽2分子，使毛细血管细胞重新密合，从而改善血管渗漏问题。因此，肉桂不仅是一种美味的调料，还能为血管健康提供重要支持。通过在日常饮食中加入这种调味料，我们可以获得更多的抗氧化物质，帮助身体抵御衰老和疾病。通过抑制炎症，肉桂还可以预防动脉硬化等问题，保持血管的强壮和年轻。肉桂还含有改善血流、促进血液循环的成分，具有降低血糖水平的神奇效果。实际上，研究证明，饮用肉桂茶可以降低血糖水平。另外，肉桂还具有防止衰老、抗氧化和抗菌作用，能够保护我们的皮肤免受引发老化的不良因素。总的来说，肉桂的益处多种多样，确实配得上香料之王的美誉。肉桂既是一种中药，又是一种方便易用的调味料，粉状的肉桂更是受欢迎。肉桂粉可以轻松地撒在茶水、汤、沙拉、吐司等食物上使用，非常方便。我特别推荐大家尝试饮用一下肉桂茶，这是最简单方便的摄入肉桂的方法之一。肉桂茶就是在红茶中加入肉桂，非常容易饮用。您可以随时在自己喜欢的红茶中加入肉桂，或者使用已经配好的肉桂茶袋，在睡前喝一杯温暖的肉桂茶，可以带来极致的放松感，非常值得推荐。接下来我要介绍的是大蒜。大蒜被认为是健康的代表食物。具体来说，大蒜含有一种名为大蒜素的强效抗氧化物质，能够中和体内的自由基，具有强大的抗氧化作用。此外，大蒜还具有抗病毒作用，有助于预防和治疗感染疾病。大蒜还能够降低心血管疾病的风险，降低血压，改善骨密度，促进重金属的排泄，提高记忆力，预防癌症等。大蒜的好处实在是数不胜数，我们应该更多的将大蒜用于烹饪中。接下来我要介绍的是大家熟悉的水果和蔬菜。虽然水果和蔬菜似乎太过于普通，但在摄取高抗氧化物质方面，它们非常重要。例如，猕猴桃、橙子、草莓、甜椒、西兰花中富含维生素 C， 菠菜、杏仁、猕猴桃中含有维生素 E， 胡萝卜、南瓜、菠菜中含有贝塔胡萝卜素，苹果、蓝莓、草莓、洋葱、可可、红茶中含有黄酮类化合物，而番茄、葡萄柚和西瓜中则含有番茄红素，这些都是强大的抗氧化物质。这些抗氧化物质可以保护细胞免受体内活性氧化物的损害，降低患上各种疾病的风险，并延缓衰老的过程。尽管人们被建议每天摄取350克的蔬菜，
但许多人往往难以达到这个标准。因此，推荐的方法是在味噌汤中尽可能添加各种蔬菜，以确保摄取足够的蔬菜。只需将蔬菜与蘑菇、生姜等一同放入锅中，煮成浓郁的味噌汤，既简单又方便。通过这种方法，能够轻松地增加蔬菜的摄取量。接下来是第二部分，超健康却美味到令人感动的食物。首先，我要给大家介绍的是担担魔芋面。大家都很喜欢吃担担面，对吧？尽管很多人都知道担担面不太健康，但仍然无法抗拒它的诱惑。但请别担心，作者给大家介绍了一个健康的替代品，那就是用魔芋做的面条。这种担担魔芋面不仅美味可口，而且对健康没有危害。我希望大家都能尝试一下这道美食。通常的面条是用精致小麦粉做成的，但用魔芋代替面条，这是一个很大的创新。魔芋含有丰富的食物纤维，有助于降低血糖、清除胆固醇、促进肠道健康等，非常有益。相比普通面条，魔芋面低卡路里、高营养，更适合健康饮食。普通面条对健康不利，但现在有了担担魔芋面，就不用再为此而忍耐了。我鼓励大家试试魔芋面，加上一些调料，做出美味的担担魔芋面，它的味道绝对不会让你失望。请大家务必尝试一下。接下来我要给大家介绍的是大蒜蘑菇火锅。火锅是一种制作简便的美食，不仅能享受各种蔬菜的美味，还对健康十分有益。蘑菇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据说还具有抗癌功效。再加上之前提到的超级食材大蒜，做成大蒜蘑菇火锅，绝对值得一试。制作方法也非常简单，我简要介绍一下。在锅中加入水、鸡高汤或洋葱、酱油，搅拌后加入白菜、金针菇、松茸、香菇、大蒜、辣椒，盖上盖子加热。煮熟后加入韭菜、橄榄油、盐和胡椒调味即可。这种简单的制作方式，营养丰富又美味。而且火锅可以根据个人口味添加不同的食材，想要摄取蛋白质就加入肉类、蔬菜和鸡蛋等。想要多种营养素，就加入各种蔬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尝试一下。接下来是第三部分，未来可能导致疾病，40岁后绝对不能吃的3大便利店食物。首先，我要提醒大家，不要购买便利店的特定保健用食品。近年来，由于人们健康意识的提高，我们在便利店和超市等地方经常会看到贴着特定保健用食品标签的各种商品。特定保健用食品是指含有能够赋予身体生理功能，并且摄入后可期待功能改善成分的食品。这些食品必须经过消费者厅的审查，以确保其有效性和安全性。在日本，目前已经登记的特定保健用食品已经超过1000种，其中包括一些可以减少体脂肪的茶饮料，一些可以调整肠道有益细菌的饮料，以及一些可以降低胆固醇的蛋黄酱等。然而，仅仅是依靠这些食品，而不改变我们的饮食习惯或进行运动，是否会带来任何改变呢？这些特定保健用食品基本上都是添加了一些对健康有益成分的加工食品。加工食品对健康有害，这一点现在即使小学生也知道。有些食品在加工过程中还添加了许多不必要的添加剂，例如一些声称可以调整肠道环境的饮料中使用了会使肠道环境恶化的人工甜味剂，这种做法令人质疑其产品的真实意图。虽然这些饮料可能添加了调整肠道环境的特定成分，然而如果其他成分却损害了肠道环境，那又有什么意义呢？我希望大家一定要仔细查看下这些食品的成分标签。因此，我们基本上应该从普通食品中摄取这些对健康有益的成分。接下来，我要提醒大家，不要购买便利店的便当。大家是选择自己带午餐便当去公司，还是买便利店的便当呢？大多数人可能会选择便利店的便当吧。但是，我们必须认识到，自带的午餐便当和便利店的便当是完全不同的。您在自己做饭时会添加防腐剂吗？我相信大多数人不会。为了延长保质期，便利店的便当
通常会添加大量的防腐剂和调味料，例如，为了让米饭保持光泽和形状，会添加植物油和甘氨酸等添加剂及 pH 调节剂。即使您认为便当里的米饭没有添加剂，其实在煮饭时就已经加入了大量的添加剂。同样，对于菜类来说，特别是肉类，为了保持口感不变，会使用亚硝酸钠等物质。油炸食品也因为使用大量的油而对身体有害。添加剂的安全性仅限于对单一成分的短期评估，对长期摄入多种添加剂的安全性还没有确凿的证据。实际上，2022年最新发表的论文已经指出了添加剂对肠道的危害。世界卫生组织已经明确表示，人工甜味剂阿斯巴甜存在患癌的风险。越来越多的研究指出了添加剂的危险性。可以想象，经常食用便利店便当中含有大量添加剂的食物，迟早会损害我们的健康。再次强调一下，我们必须自己保护自己的健康。在这个时代，频繁食用含有大量添加剂的食物，即使生病了，也只能怪我们自己。很多人不仅购买便利店的便当，还购买沙拉，但是为了保持沙拉的颜色，通常会添加发色剂，这样会杀死沙拉表面的乳酸菌等有益微生物。虽然便利店的沙拉在外观上与家里制作的沙拉没有太大差别，但我们必须认识到它是经过加工的食品。此外，大多数人会将便当放入微波炉加热后食用，但这会改变食物中的蛋白质等结构，并且在高温下，塑料袋会释放出有害物质。如果需要加热，最好将食物转移到玻璃容器中再进行加热，以减少摄入有害物质的风险。如果您是在公司午休时间去便利店加热便当然后食用的话，我强烈建议您立即重新审视自己的饮食习惯。最后，我要提醒大家不要购买便利店的瓶装水。如果查看当前销售的量贩饮料水标签，你会发现上面写的不是糖，而是葡萄糖、果糖、液糖等。对于这些成分对人体的影响，我们缺乏足够的历史数据来确定其安全性，因此必须对其持怀疑态度。虽然含有大量糖分的饮料对身体也不利，但相对于含糖饮料，添加了葡萄糖、果糖、液糖等的饮料风险更高。此外，人工甜味剂也被怀疑与糖尿病和癌症有关，并且已经确定人工甜味剂对肠道里的细菌有着不良影响。几乎所有便利店销售的果汁和能量饮料等饮料都添加了葡萄糖、果糖、液糖和人工甜味剂。同样，咖啡店或咖啡馆里的液体糖浆以及能量饮料也存在着类似的风险。因此，作者强烈建议尽量避免饮用便利店的瓶装水，以免对我们的健康产生不良影响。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记得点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通知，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在下次的节目中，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有益的书籍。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